南黄育种优势比较明显，我们在海南一年水稻种植3季，育种周期从原来的8至10年，可以说到现在的3至5年，大大提高了育种效率，加速了新产品的更新迭代。我们把这个大棚叫做精准鉴定棚区，整个棚区是分为360个小池子。这个设施主要是用来做耐盐水稻精准鉴定的，一次可以实现将近1万份左右的材料，大大缩短了我们这个耐盐水稻育种的一个周期，也提升了我们耐盐水稻育种的一个精准性、精确性。南方硅谷建设之后，我们这边的一个从育种到推广应用基本上全链条的，可以从里面有很多这个呈现的公司啊，或者一些育种单位啊等等一些科研单位进行就是链条性工作嘛。现在基本上可以大大缩短这个育种工作以及这个成果转化工作的这个周期。近几年来，公司育成新品种有300多个，推广面积达到了几千万亩。覆盖长江上游、长江中下游和华南稻区。像我们育成的这个水稻新品种全优607，深受广大农户喜爱，今年已经成为这个全国10大单品之一。